杨宗纬《唯爱宗纬》个人音乐会12月24号下午4时在拉斯维加斯云顶大酒店的世界级豪华剧院举行。杨宗纬将带来精彩绝伦的电视电影主题曲《要让粉丝们一饱耳福》，歌曲包括《凉凉》《咱们相爱吧》《说给你听》《人间剧场》《背光》《星》《一次就好》《心安的屋檐》等。当然还有他个人在网上破千万的经典情歌，如《洋葱》《红尘来去一场梦》《人质》《空白格》《其实都没有》。此外，杨宗纬这次受 Las Vegas 云顶集团盛邀，背后还是因为要替代生病无法如约演出的美声天后席琳迪翁而跨刀，也因为这样让杨宗纬成为第一位在 Resorts World 演唱的亚洲歌手。为此，杨宗纬还特别带来他的专属乐团，有来自台湾、马来西亚、美国以及世界各地的顶尖乐手一起共襄盛举。杨宗纬《唯爱宗纬》拉斯维加斯耶诞音乐会购票洽第五季国际娱乐，电话626-964-4747或透过第五季网络订票，欢迎观众把握机会。东森新闻团队洛杉矶报道。